天你让我三拳，我让你三脚，你只踢了两脚，今天我再让你一脚。不必再打了。打不赢就死缠烂打。哦，正要领教你死缠烂打的功夫。来了，哈，吼，哈，哈，走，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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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吼，呀。杨追凤，你究竟帮谁啊？我在欣赏好武功、好心智，可不是你啊。姓关的，你用什么兵刃？何飞的双刀可不是闹着玩的。嘿，听到没有？我的双刀啊，可不是闹着玩的。我的拳脚难道是闹着玩的吗？好刀！嘿嘿，你也识货。我说是好刀，不是说好刀法。刀法好不好，你一会儿就知道了。那你怎么样？你看，这招双星飞渡还过得去。是啊，大家无怨无仇，你空手不拿兵刃，我总能真的杀了你。